家里那个燃气停了，然后中午就吃酸菜鱼吧，这个比较简单。买的这个鱼丸、鱼卷、金针菇、豆腐、豆皮儿。我以前特别不喜欢吃豆腐，自从减肥之后，特别爱吃豆腐，爱吃豆皮儿。放这个金汤。上次有朋友说家里边准备一个这个厨房剪刀，准备上了，买上了，还是这个方便啊。比小件点油花点的，还有点黑鱼片带骨啊，把这个放进去的。你们小装呀？小一会儿就行，几分钟就行。慢慢有补。来看就看好吃。我现在吃这个。这个是加什么呀？对，放进去。一小碗就行。呀呀呀！